望烽火，谁为赛尘飞？欢迎来到烽火台，感谢大家点赞订阅。台海问题可以算是中美两国关系中最不稳定的因素。在过去的几十年里，双方一直在避免严重的直接冲突，但随着中美对抗程度的加剧，该地区的紧张气氛不可避免地上升了。美国《华尔街日报》近日引述一些美国官员的消息称，大约20多名美国特种部队成员已秘密训练台湾军队至少1年。这些美国官员的爆料显然不是自选动作，其选择的时机也值得玩味。11期间，中国人民解放军军机4天内巡台近150架次，吓得台湾民进党蔡英文及国防部长邱国正连呼勿擦枪走火，绝不开第一枪，手下败将训练手下败将。有网友在《华尔街日报》新闻链接下留了这样的评论：美特种兵驻台是件什么性质的事？美国媒体此时爆出消息又意欲何为？华尔街日报引述美国官员的话称，一支美国特种作战部队和一支美国海军陆战队在秘密训练台湾军队，其中大约20多名特种部队和支援部队成员在训练台湾陆军小分队，而海军陆战队成员则与台海军陆战队进行小艇训练。这些人到台湾执行轮调任务，至少已经有1年时间。华尔街日报评论说，部署特种部队和海军陆战队特遣队是美国一项规模不大但具有象征意义的行动，旨在使台湾更有信心加强防御力量，防范大陆的潜在攻台行动。现任和前任美国政府官员和军事专家认为，加深美国和台湾军事部门之间的联系，比单纯向台湾出售军事装备作用更大。美国五角大楼历来不披露有关美国训练或为台军提供建议的细节，也没有具体评论或确认部署。五角大楼发言人说，他对具体的行动、交战或训练没有任何评论，但他想强调，我们对台湾的支持和国防关系仍然与中华人民共和国构成的当前威胁保持一致。该发言人在给美国之音的一份声明中更是倒打一耙，称中华人民共和国加大了对台湾和其他盟友与伙伴进行恐吓与施压的努力，包括在台湾、东海和南海附近增加军事活动。我们认为这些活动破坏稳定，增加误判风险。美国对印太地区的和平、安全与稳定有着持久的利益。他敦促北京信守和平解决海峡两岸分歧的承诺，这是3个联合公报中所阐明的。而蔡英文及台国防部对此事都拒绝置评。台国防部只表示，所有军事交流都是按照年度计划进行的。路透社评论说，尽管至少有1家媒体此前曾报道过此类培训，但在中国大陆在台湾附近进行大规模军事演习之际，任何形式的美国官方确认都可能进一步加剧中美关系紧张。这些洋教官能教台军什么呢？麦耶尔在那次听证会上解释说，美国特种部队可以向台军展示如何防御两栖登陆，或为台湾防御工作需要的其他多种行动进行训练。一位不具名的军事专家说，特种作战的范围很广，与大兵团作战相区别，主要是精巧地完成一些作战任务。同时，美国比较特殊的把特种作战上升到战略层面，陆海空军都有特种作战部队，还专门成立了特种作战司令部，成规模成气候。在伊拉克、阿富汗战争中，也尽可能使用特种作战部队加上强大火力来完成一些任务。这位专家认为，美国特种部队可能教授台军一些重要人物的保镖或者重要地点的守卫工作。至于美国人说的防御解放军抢滩登陆，属于大兵团作战，特种部队只能起个配合的作用。至于这样的训练能起到什么作用，专家认为，美军在伊拉克和阿富汗战场上积累了丰富的特种作战经验，而台军已经多年没有打过仗，洋教官至少能起个经验传授的作用。而有网友的评论则更加形象，台军大概能从不堪2级升级到不堪1级了。美国大张旗鼓培训的阿富汗政府军顶了3个月，美国偷偷摸摸培训的台军能顶多久呢？1979年1月1日，中美两国正式建交，美国宣布同台湾断交，并于年内撤走驻台美军，终止美台共同防御条约及断交、废约、撤军。
美军特种部队现身台湾，显然违背了美方所做的断交、废约、撤军承诺。有多位国际问题专家表示，这条消息的曝光说明美国长期以来在对台政策上奉行的战略模糊态度在改变。有专家称，美台之间有非常紧密的情报共享，美国对台军售也包括人员培训及后勤保障等等。美国派小规模军队成员在台常驻肯定不是1年2年的事，现在爆出来存在2种可能性。第一，将此事挑明，以此来消减更大危机。从目前拜登政府的一系列举措以及美国国内的政治氛围来看，这种可能性很低。第二，想通过坐实这件事来得到更多保守力量的声援和支持，以此来激怒中国大陆。有专家认为，选择在中美苏黎世会谈刚结束的时刻爆出这个对中美关系具有实质性冲击的料，再度证明美国政治是没有底线的。美国国内对华敌视以及对拜登政府所谓对华软弱不满的势力，会通过各种渠道兴风作浪，压缩中美关系缓和的空间。现在美方打的算盘，一方面是将台湾问题彻底国际化，在各种国际场合利用各种多边、双边架构将台湾议题拽进去，以美国的力量将中国内政变成国际议题，从而给中国解决台湾问题制造更大的障碍。另一方面，通过挑起各种纷争来迫使中国率先动手，这样就可以把责任都推到中方手中。在一些人看来，目前美方依然存在在军事上压倒中方的空间，但随着时间的推进，这个空间可能会越来越小，因此他们想在空间还存在的时候趁早行动。这样的想法是多么的可笑，对所谓空间抱有幻想的人显然高估了自己的实力，低估了中国人民实现祖国统一的决心。任何阻挡这股决心的企图都只会加速决心落地的速度。解放军军机、军舰巡航台海已经常态化，系统性的行动每天都在推进，不需要多余的言语来证明了。蔡英文在谋独的道路上可谓是用尽心思。据台湾联合新闻网报道，蔡英文8日在玉山论坛声称，印太区域的兴起在贸易、制造、研究和教育等各领域提供许多机会，但也伴随新的紧张形势和体制的矛盾，如果处理不当，可能对国际安全和全球经济造成重大影响。除了经贸伙伴和民间交流外，台湾也致力与区域间的行为者合作，以确保区域稳定。蔡英文宣称，台湾为区域稳定和安全做出贡献，台湾致力与区域要诀合作，防止东海、南海及台湾海峡爆发军事冲突。台湾不寻求军事对抗，希望与周边国家在和平、稳定、可预测且互惠的原则下共存，但台湾也会尽全力捍卫自由与民主价值，云云。报道提到，蔡英文上月在一场亚太安全论坛上也说过相同立场，当时台总统府提供的中文译稿将 neighbors 翻为邻国，声称盼与邻国在和平、稳定且互惠的原则下共存。邻国一词引发争议，部分人士质疑是两国论翻版。报道称，这次蔡英文谈 neighbors， 台总统府发布的新闻稿翻为周边国家，很明显换汤不换药。国台办上月举行例行新闻发布会时，就曾有记者提问，蔡英文日前在出席所谓安全对话致辞时称，期盼与邻国在和平稳定且互存的原则下共存。有分析或评论认为，蔡英文邻国指称的是大陆，国台办对此有何评论？对此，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当时表示，一方面他们在做各种小动作，另一方面陆委会又说要推动两岸良性互动，这些言行自相矛盾。朱凤莲强调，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两岸不是国与国关系，这是任何人、任何势力都无法改变的事实。民进党当局抛出夹带两国论的言论，不断进行谋独挑衅，只会进一步破坏台海和平稳定，给广大台湾同胞带来深重灾难。肆意的挑衅、邪恶的行径，必将招致正义的行动。仅是网络观点，不代表小编个人立场。对此，您的观点又是什么呢？欢迎大家留言。您的每一次点赞和订阅都是我更新的最大动力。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